逐渐将事业重心转向电影的棒棒糖团员王子，不仅在开拍新戏《消失打龛》，为能更多元发展，这回他更是包办电影主题曲。基本上重心是放在戏剧是没错，但是我觉得唱片那块我也其实兴趣蛮大，所以我应该也不会放弃音乐，所以我希望音乐跟电影一起就是迈进。然后这次我也为电影主题曲有创作，所以也希望大家期待一下我的创作在电影里面。不仅期望多元发展，力求突破的王子更抛下偶像包袱，不仅将在新戏中扮起宅男，更将与身旁的同门好友 Kid 兄弟戏腔展开一段三角恋。我在里面呢，就是饰演一个宅男，因为平常我在其他戏剧或者是节目上就是比较正常，然后这次呢，算是我觉得丢掉我以前一些包袱，演电影算是真的是突破吧，因为我觉得要真的把偶像包袱的外衣脱掉，然后在戏里面能演到让观众喜欢，那才是真正的好偶像。所以我现在在朝这个目标去前进。为了转战电影，王子不仅努力卸下心防，挑战各种角色，企图心十足的他更是尺度大开，在现场向大导演李安喊话：尺度哦，如果是真的是拍摄界，我就可以全裸。对，非常敬佩李安导演，也希望就是有机会能够拍到一部李安导演的戏。